我的人民称呼我为冰霜精灵，极星堡垒的守护者，但我让他们失望了。赫图入侵了我们的家园，他们偷走了北极星，整座城市将陷入死寂，不可原谅。我从小在这长大，我熟悉这里的每一寸土地，你跑不掉的。对不起了，小公主，这颗星星姐姐摘走了。北极星啊，请你指引我的道路。嗨，你还好吗，帕纳，我的新朋友。我很好，谢谢。我恨我自己当时没有追上你，但我知道哪儿可以找到你，克里奥。